圣地经伏魔真经，一炷馨香上告天庭。栽砖中正，纯然清净，无施杂念，一尘显灵。二目首玄，真人佛性，敬天理神，善心福音。手提合同，只害怀抱，经中贯日，一片丹心。焚香导诵，伏魔真经，人为法身，即刻降临。斩妖除魔，贼寇平定，魍魉邪魔，杳无踪影。先论修身，存心养性，格物致知，诚意正心。天高地厚，奥妙治理，物事明就，通晓人情。必除异端，分别义利，阐扬道义，大道流行。万物上治，万人上命，戒除欲意，勤奋耕耘。肉存恶心，明瞒暗骗，狡诈偷克，欺哄愚蒙。必见弱小，视钱怒散，以护压平，力令自昏。患者反省，庶务怠慢，远越快刀，毫不留情。凭借公职，敛财磨砺，占为己有，罪障万生。金银财宝，善财善舍，大事息民，佛家译文。贪嗔痴爱，心思不断，酒色财气，强困真人。克己俊元，难处下手，文耳庄容，文道明聪。纯阳醒察，心存未尽，除恶务尽，斩草除根。气出浮躁，气盛生事，待人处事，温良俭恭。自诚无习，暗示无欺。二六慎独，时刻战经。见义勇为，不分物我，万类相感，以忠以诚。无义而刚，有道而正，化笑北水，一生洁清。民不桑茶，职不逆诈，大忠至正，磊落光明。起心动念，青天白日，奉公正己，心正感神。端正威仪，敬以修身，以汤罪己，节奏罪人。不信易说，行无偏志，视听圆动，合乎中庸。无灵凡界，非卵显化，修身阐述，贵在知行。诵经明心，一经实践，过误淡改，不有恶心。再论人道，纲常伦理，仁孝利基，道化家庭。父慈子孝，人间美景，孝贤门第，则明德风。贞子三省，克足悌己，房乡正清，夏凉冬温。一日三省，一日三朝，文王定省。枯竹生笋，梦中成名。百孝经文，奉为圭臬。老少皆人，采衣于亲。家有父老，不立危墙。安身立命，报道奉行。爱亲不误，敬亲不慢。爱敬事亲，德教百姓。立身行道，扬名后世。以显父母，是谓孝忠。同气连枝，常枕大备。兄有弟恭，亲有义坤。元氏家姓，告诫子孙。留得后辈，家园义行。婆媳着理，不得有事。机场了度，孤少不灵。空中造谣，无中生有。比肩兄弟，非是己心。夫和妇顺，如骨琴瑟。阴阳调和，相敬如宾。其有弊端，不骄寡信。
又可非亲，相视贵中。损友无情，是非不断。亦有利己，资量多闻。智者明辨，清流敌肆。志同道合，便利道弘。今人城中，国有争祥。今罢臣奸，民不聊生。敦人秉德，以化暴力。修理诚意，精诚一心。德在百姓，心系万民。清正廉一路福兴。愿指春秋，其心明鉴。其源胆诚，不污德品。正歌代旦，精进不懈。换元辞鉴，唐有魏征。今时古业，今越古人。几世混浊，唯我不仁。三论忠义，气贯长虹。撼动山河，凛冽中心。坚如金刚，牢不可破。无坚勿摧，横扫万金。日夜朝朝，乾坤朗朗。宣城不变，烈火纯金。天地平随，千古常在。星斗惟尔，万世长存。昔有孔圣，周游列国。推道信俗，天下启蒙。仁义正道，万物皆应。16字节，守乎一城。孟子性善，事端之花。心别毅力，一生大功。其为气也，配益于道。至大至刚，至妙至宁。书武困服，历19载。汉爵手握，心在朝廷。威胁利诱，不辱死命。饮血吞占，不灭忠心。诸葛孔明，殚精竭力。急功近瘁，只求全忠。忠诚义守，令臣力取。何来何去，何必相争？杨家将士，一门忠烈。精兵猛将，条条忠魂。业武末将，精忠报国。12金牌，何计死生？荡气回肠，家国天下。志节参天，满江红中。宋末三杰，铮铮傲骨。山河破碎，人烟苟存。成人起义，气血正气。歌咏千载，天祥人品。当行包拯，何人不是？在世忠义，死后留名。入主金宫，合同印证。奈何理事，独忠一心。公常子细，八卦如绘。大开普度，芸芸众生。大考大愿，大愿大行。尊师重道，忠义双成。历代圣贤，先真菩萨。后人仰瞻，忠义精神。人无忠义，如墙边草。见风转舵，使人看清。无义失信，无廉失耻。无信不威，无耻失仁。大节不渝，于义殆尽。无淫则混，无度则昏。无伦理者，无修身者。无忠义者，无道德根。真修道止，修己原力。丝毫不果，拈花原形。四切或磋，比例琢磨。试读八邪，荡然无存。穷不思义，达不离道。忠贞廉洁，立德立品。真谛妙理，金笔垂世。告诫世人，一部真经。伏魔真经，日日持诵。主敬纯诚，必有感应。全心跪拜，慈念观心。忠义相随，日月遵行。心宽体盘，精气神聚。无有半点亏欠存心。夭质不生，魔当不入。太和元去，七彩祥云。逢凶化吉，易灾成祥。尊敬孝行，转应改命。经传千秋，远者积握。
诵念勤久，美大圣神。伏魔真经全诵至此，浩然正气充塞满盈，唯独无气意气经中，唯独无形成就大功。一心贯彻，一心印心，九六乾坤彼岸同灯。轻灾勿忽时叩首，一叩再叩三叩四叩五叩六叩七叩八叩九叩十叩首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，灵宝齐鲁灵山地，夜华运正考山胜，落在中原山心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收远挂圣号，等待时至变神兵，云雷震开雾急吐，天下神鬼不安宁，亲在人天中华木，就连圣教归上圣，天发老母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古东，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本源古彻在中央，老母降下通天阙，无影山前对合同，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，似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，每日至心常持念，山在八难不来侵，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空明智慧心，修听学人不说话，劳身一马练无声，老母降下真宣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夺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爬头青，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，救苦天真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，锦鲤30六元将，500灵官举随根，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，北方真武为将帅，清远文华显神通，扯起造曲真日月，头顶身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缨，搭救元人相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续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，佛皇赐令记下生，周福南园归正中，来往照下真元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婴儿刹里常持念，学神不敢来俱生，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行路径，炼取真言归佛力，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10叩，一叩再叩3叩4叩5叩6叩7
口，把口酒、口熟，爱详祈福诵经回向文。弟子姓氏、姓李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弟子赵朝明，诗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新冠肺炎疫情，回向于新冠肺炎疫情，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关圣帝君，关圣帝君，诸佛菩萨，诸佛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将此疫情降到最低，不再扩散。将此疫情降到最低，不再扩散。祈求战争止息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所致导，世所致导，圣慈昭格采纳，圣慈昭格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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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各位讲师、各位领导、各位前贤后学，今晚就学习到这里，谢谢大家，感恩。感恩啊，感恩前贤慈悲，拜拜。谢谢各位前贤，要感谢前贤慈悲啊，感恩护前人慈悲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，各位点传师，各位领任，各位不领任，各位组长，各位坛主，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，如果你下个月跟他安排导读的话，排在第一个礼拜的礼拜天。第一个礼拜的礼拜